亚博体育外币8 IN 续在对阵马竞的国际冠军杯赛前新闻发布会上，布冯接受了媒体的采访。当被问及对于 C 罗加盟尤文图斯的看法时，这位前尤文门将也表示自己仅仅是个观众，如今无论尤文做了什么，我都只是一个观众而已。尤文和巴黎圣日耳曼一样，都是非常伟大的俱乐部，正如他们在过去所做的那样，尤文一直在比赛中保持有极高的水准。布冯说道。布冯加盟巴黎已有了一段时间，他表示自己在新的俱乐部适应得很好，能成为这支球队的一部分，我的感觉非常好。我之前很渴望接受新的挑战，也正是如此我选择来到巴黎。对我来说，我清楚这是一个需要做出改变的绝佳时刻，我永远都对胜利保持着同样的渴望和动力。欧冠是目标，我转会的动机更应该是我想继续保持在高水平中踢球，尤其是在意大利待了那么多年后，这是一个让我十分兴奋的挑战。作为球员或者从个人角度来说，它能让我继续进步。关于我在俱乐部中的角色，我没有和任何人说过这个事。在我整个职业生涯中，别人从未给我说过，我就是一号门将，我永远都是为了位置而战。我训练时很刻苦，能被国家队选上是因为我的优点。我在俱乐部也做着同样的事。球队的其他门将，我和特拉普之间已经建立了非常深厚的友谊。很明显，他是一位出色的门将。我看到球队的其他门将都很努力的去工作，他们能够成为伟大的守门员，当然这要取决于他们。